老的老布丁也毋过出名要来乌白拼，这是想要来投票，真侪支持者拢会真热情来応援。候选人造势会场爱特别注意身躯财钱财，像讲去年9月，国民党总统候选人韩国瑜来到台中公庙来拜票，拢总有5个人组织这个窃盗集团。年纪上少年的嘛已经69岁，上届济岁已经88岁。因假先是韩国瑜的迷将，对行程四界拍走，趁机会甲人整溜啊！ 偷摕到支持者的皮包啊，敢若一天就摕到5万块。落尾警察追查已经抓到3个人，检察官依照窃盗罪嫌甲起诉。来到选举场支持的民众无用翕相发动选，这个时阵一个伫候选人的帽仔喙的有一支烟，穿白衫的查甫人，入去人济的所在，伊伸手偷摕被害人的皮包仔，偷摕到了后就赶紧离开。 我的皮包被人家摸走了，对，偷走了。在哪里被偷的？就在这个附近而已。这个查甫人的18000外块红蒙起着急甲强要扣出来，受害的唔哪一个，买手检警追查，发现是一个拢总有5个人的窃盗集团，因2个人一组，一个人负责看头，另外一个人趁人手举悬咧翕相的时阵，甲手伸入去被害人的落地啊，也是皮包内底偷摕钱。拿相机出来照相的时候。 那正是在我们的监视画面上，那正是最危险的时候。那窃取被害人的主要是皮夹以及皮夹里面财物以及。检方追查抓到3个人，因平均的年岁超过69岁，其中上大已经88岁啊。查拉底选举的活动拍走，找机会犯案，敢若一天就互因偷摕到超过5万块。记者综合报道。